激情点燃奥运梦想，歌声传递北京祝福，国际化阵容，百位一线明星，近四十首经典歌曲，5000多名现场观众，齐聚北京祝福你奥运梦想盛典大型歌会，共度激情燃烧的奥运梦想之夜。1000多名奥运建设者，2000多名奥运志愿者，与传承奥运精神的奥运梦想使者齐聚北京，在歌声中回忆那些激动人心的奥运时刻，为奥运送上我们最美的祝福。传递北京祝福，为孩子们插上梦想的翅膀。送孩子一双运动鞋大型公益活动，也由奥运冠军郎平和杨洋在晚会现场温暖呈现。这是中央电视台综合频道大型电视公益活动《梦想合唱团》品牌的沿袭。由罗伯特乐队与凤凰传奇用中英文共同演绎，最具国际范儿的最炫民族风，点燃了全场激情。由成龙总策划的奥运梦想盛典主题曲《北京祝福你》官方正式版 MV 在现场全球首发，成为本次歌会的最大亮点。为梦想插上歌声的翅膀，让祝福穿越时空的界限。7月27日晚8点，伦敦奥运前夜，由中央电视台与北京市共同打造的《北京祝福你》奥运梦想盛典大型歌会，将为您完美呈现歌声与梦想的盛宴。让我们一同迎接奥运圣火的再次点燃。